就在那边。Here. Bomb grenade out. Launching smoke. Stim beacon down. Dropped. Oh. Engaging. Spike planted. Fire in the hole. Got one. Tower, tower. One enemy remaining. Last tower. Plan for tower, guys. Last player standing. Oh. Oh.哇，他怎么没补掉啊？他应该要补掉的吧？哇，他怎么没补掉啊？哎呦，他刚那个补掉，这有烟盖住吗？我盖头哎、欸，啊，不应该丢。I guess it'll be. Let me see it'll be. 这次一定中。我架很细啊，所以我不知道他会不会晃一下，然后狙啊。哦，那我知道了，我现在知道了。One B man, don't retake, don't retake.You can go back. You can go back. One week. I open Sunda. QB, QB, QB. Hold up. Blocking sight. What? 跑进去了。Nothing. Spike planted. One tower. 队友在那边呢，屁股吗 ？One tower. Another tower. One default. Careful. Last player standing. What? There's no one. One gun. One tower. 动到一下。晚上吃吗？还没，外送还没到，他有点慢。哦，到嘞。Send for you, please. Again.Push. Okay, let's go. There. Here. Might zip line, huh? To me, 打太慢了吧。Bridge is all. Wow, under. It's B8. Off your feet! Voila! 80 under. Race. 对啊，死了！快快快！偶一偶一。Oh my, my bad. Spike planted. Power. One more side. Default, default.Canteen one. Canteen. One, two main. One enemy remaining. That's my main. For bullets, sir. Out. Enemy spotted. C. Last player standing. 完啦。Nice. Get off my back. 该额杀了吧？有啊，这打完就额杀啦。Pick it up. 有。So strong! 哇，这个问题好强哦。
Thank you. 我的飞刀玩的也还行吧。有，哎，我标识几个啊？啊，我没标到。Can you help me? I want to go here to get the first kill. You don't. Okay. Yeah. No. Second stun. Okay.Sorry. Hey, this is plan, huh? One more flash. One AK, one AK. This is plan. AK. Tower. Plan B? No. 2B. Effort.Two tower, bro. Okay, I'm watching tower. Here. Base side. Get down. Out. Spike planted. Concussing. One enemy remaining. Plus seven. Careful there, kid. Tower. Nice. 选亲打我，啊，快比赛了没？你们不希望我跟他们比赛的时候上去耍废吧？快要比赛了，三月一号开始。不行嘞，等下被四个人围起来喷。不行啦，什么比赛啊？有那个特战英豪的比赛。屁啦，我跟 Stakes 长那么差那么多 ，Stakes 很矮。The hunt begins. B. One B. Don't get your. Is B? No, not E. You should run. Don't go out.Launching smoke. Prepare for hellfire. Gun. Planting. Spike planted. Here. QG was controlled. One over QG. One arcade.One off and kill. Last player standing. Turret. KJ B main. Yeah, rotated already. 哇，完蛋啦！为什么他大绝会炸这里啊？他炸哪里？哦，因为他们的大绝啊。看一下可以上哪。Can I have spy? Can you flash here? I want to go in dash inside. Can you? I'll take the smoke like this. Two smoke. Here, reloading. Okay. Okay. 队友谁哦？燕里、小龟、风脸，然后还有燕里的队友，还有 CI 吧。他妈六个人。Oh shit. Reloading. Smoke's down. Such no. Fresh. Party mode. Reloading. Man for him, man. Go in. Oh, nice.
这个位置太好了，这个位置真的好。 So good. Go go A again. Yeah, take ten. Wait for the combo. 在。Kill Heaven, Kill Heaven. Watch out, Heaven. Yeah, actually, no Heaven, no Heaven. 在。 One enemy remaining. Reloading. Good job. Flawless. 这是比赛可以玩守卫吗？有毅力啊，有毅力玩守卫的，不用玩守卫。有老大哥玩。Oh, can I borrow your serif, Jet? You can entry, bro. Take my spectrum. Oh, I want to use this entry. Can I? Yeah. Oh, I play slow behind, bro. I use this. Can I borrow bulldog right now? Can I borrow bulldog? Thank you. 他不相信我的底够哎。 Enemy spotted. B placing sentry. They fast, bro. Get you NB. I can stun arcade. Placing swarm grenade. I'm holding A for now. 抓一下屁股。 KJ B now. You can take tower if you want. They smoked up. Behind. Oh, one block. Rage pushing. Tower应该是决斗者吧，风铃应该是决斗者吧。我就谨慎的啊，看有什么能玩就玩什么。反正风铃无路通哦，他没差哦，要去打哪他都很强。Stun Tower。哇，我的天哪！是在在我心中长了草。 比赛是毕格低打吗，还是九Q？Nice try，good go，good go。比赛啊，我打。Garage， somebody go，I can go in，keep going in。Can have your bundle yet? Need a drop. What is your bundle, Jet? Oh, can I have it? Need a drop. Thanks. Keep it cool. That's how you survive. She. Ready? 二零哦，不想拿二零哦。 Fuck you, bro. Flash. Let run, bro. Launching smoke. Alarm out. Flash out. Hey, it's A! Spike down A. One drop. One sand. One drop, ka? Crimson drops. Okay. Careful. Careful, man. I'm watching. Enemy spawned. One enemy. Last player, 140滴，我好烂哦。Think we can go B?
Bro, do that cipher, bro. 140 D. I need to go A again. 哎，这个枪我真的不会压哎，这个枪到底要怎么压 ？You want fight? No. Go B, bro. 等一下。Can go B. Okay. They don't have remo, bro. Can I have bundle? I can ult. 下左，不对啊。Can drop. 下右左，哎，下右左吗？好，下右左 ，OK。明白。这个游戏的这个游戏的 AK 真的不好压哎，不会压，完全不知道怎么压。Under, go on. Here, enemy spotted B. 往哪里啊 ？Grenade. Watch behind. Kill. Wait my ult. Wait my ult. Gotta get the thing.Plan for me. Nice shot. Watch behind. Watch behind. We're counting. No watching tower. You're counting. 这游戏的 AK 真的很难压哎，到底怎么压啊？我那个都乱压哎。左下右左，直接左下吗？左下右左，左。Thank you。下去了。What the? 老哥一发点头压杀小。在吗？好 ，AK 都不压枪的，是不是都点头？好，我试试看看，强迫自己点头。左下右左，职业赛没有人在压 AK 的吗？各位。Headshot。好，你猜 ？BQ啊！Flash！BQ啊！BQ！BQ！BQ！哇，这个干嘛？还是凯特？在玩墙壁鬼是不是？我嘟嘟。What the？ 哎，Breach， help me to go inside. Here. Watch out, heaven. Okay. Here. Yeah. Oh, you wanna come? Can I get a drop? Thank you. Yeah. Wait, combo. What's this? Hey.Spike down A. Here. Bali. Reloading. Plant the spike. You have smoke? No. Bali. You should run. The hunt begins. Off your feet.Enemy spotted A. Two out. Ten. Good drill. Good drill. How 丑 Sorry, man. Good play. 为什么每次打这种侧脑我都打不到？一辈子打不到哎。Thanks.哎，这次侧脑我真的一辈子打不到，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太烂了。
哦，时间40年，百年好合，谢谢你40个月就定。为什么？他慢慢这样走过来，我标头标不到哎。40年了，百年好合 ，QOQ9 ANGEL。 百年好合。 我刚刚那个真的好丑，把自己丑吐了。Can go B，可以，各位。We got smoke, we got smoke. Wait. Okay. Fire in the hole. Nice. I'm low. 不要再玩阶梯了。7 on sand. 55 only. One enemy remaining. Open up the sky. 阿庆，你结题玩的很好，下次别玩了。GG，GG，guys。哦，神话二，有神话二强哦。 强强强强强！我好烂。阿庆，我刚吃的晚餐都吐出来了，请你负责。啊，我去玩鹅鹅杀了，我不要再玩这个游戏了，我好烂。吃饭。好啊，先开鹅鹅杀，进去吃饭呗。咕哧咕哧 ，dog。 故事 找 friend 了。正在加载。他现在已经没有虾土豆可以，对不对？虾土豆已经没有出片了，对不对？ 我跟我们一起在发动机，然后他往下走，我往上走。我只能讲这句话。看他们，这刀只会是上面的人出的，不会是下面的人出，因为我是从下面走。不可能换下面的。不可能，不可能，不可能。我跟木木都踩在船上，下面走。你要保4个人啊！你要保4个人啊！没有，我跟以提这边前面收的剑上180只真绝的，我跟木木应该都可以。你只保1个而已啊，怎么不可能？要其他人呢？ 芯片，我看我知道啊，我今天有看啊。有个有看到我，不然就是你杀的，感觉只有这两种。你要直接盘金章，最后有个人杀。师傅，我觉得是道吉提或鱼竿老哥怪怪的吧？因为小哥干老哥他现在老哥不是你，我从头到尾是蓝老哥，鱼竿老哥跟道吉。 阿庆，我要开始吃了，请别不准对兄的影片QOQ9AYAY。没啊，你狼可能因为两具尸体都没了，你怕出就会赢啊。那我只能说你还太菜啦。干老哥，你们先吃。 阿庆，今天吃什么口味的宝路？你应该是好人吧？我可以跟你说，我直接啊，我可以跟你说，我直接。你可以跟我说你是什么？乖一点，乖一点，乖一点，乖一点啊！那我怕旁边有人，哦。专业杀手。加。哦，这什么？加。加。
加加，嗯，加加加，先去灭火，对对对，对对对对。接好了，还有一个，还有还，哎、欸，有三个要灭。重打，重打没有恶意吧？抓！哎、欸，我觉得讲话比较大声。太夸张了，你们这两个人。好夸张哦！哎、欸，我刚走上去怎么样？就两个尸体哎、欸，尸体在哪？我跟你讲，那边我可以一堆那个灭火走过去的人，我是没有走过去的，我卡在这个发动机右上角的走廊。我可以确定鱼竿老哥跟道吉提跟那一群人是往灭火方向走的。哪一群人？然后还有阿布丁丁，我们那边很多。我不在上面哦，他这边说谎啊。我已经看到尸体的。我跟你讲，我人在储物间。对、啊，仲达讲话本来就那样，他没有恶意啦。对了，没有不要把它放大就好了。我可以保木木。那这边其实蛮简单的啊，就第一回合是你跟老哥跟。他本来就讲话就会比较稍微。哎、欸，尾鱼都没有杀。不可能，他踩我，哎、欸，他踩我那，哎、欸、木木他第一回合踩，那他这样那只能投到几题啊？那我觉得第一回合你踩我啊，我第一回合跟第二回合两没有，我第一回合有人保啊，我第一回合两个人保一个还是一个？我觉得先第二回合有鱼竿，看到老因为你有看到鱼竿走进去，就同所以。不是我给鱼在，我没有，因为我说他刚在我说回家就完了。阿庆该叫龟爷来22杀了吧？约瑟那么少人了，对啊。龟爷，那我跟龟一直在一起嘛，所以先投鱼竿。没有第一回合两个人保我，一个是木木，一个是乙提哦，这是确定的。没有说你，没有说你。来 ，OK， 我只是提。鱼竿在两坑里，我投了。他们现在是鱼竿老哥吗？爸，我是殡仪者啊。那你有查到吗？刺死你了，要刺死你了！这里还有两个伤疤。我没办法，我真报我身份啊！我跟你讲，我刚刚看乙提是好的。阿庆，你现在用筷子吃饭，我可以把它解读成你是土豆宝妈 Q O Q 九 G W A。啊？又变通灵者了。对啊。OK。乙提如果是通灵者，刚刚两个死那边他。有反应吗？那个布丁跟那个尾鱼，你有感觉到吗？没有，完全没有。嗯，如果没有反应的话，我觉得有点怪呢。里面死两个啊，还是有毒豆在当鸟啊？哎、欸，啊，嗯，那他，那剩下的头到几题 ？OK 吧？嗯，没什么问题啊。OK 啊。啊？可是、啊、OK 啊，你投了狼就赢了、啊，还有两狼哎、欸。还有两狼、我觉得他是自杀啦，我觉得他自杀啦。为什么？因为他已经注定要出去啦，所以他先让我们的票那个无效啊。不是啊，这里要盘一下尾鱼啊，这刀有很杀出的啊，在那个不用不用，你不用盘我啊。第一回合死两个人，你这回合会出刀，我这回合人在储物间啊，不会是我啊。你不可能在储物间啊，你一定要走过去的。派坏人出去。我第一回合身份比你好、啊，你一直都在出。不行，不然问阿布丁丁嘛。阿布丁丁一开始到几级是跟我们一直到发动机那边，之后灭火之后他们就一直上去了。其实这个游戏不是要像龟狗一样那样乱玩。离开了，还好像好。是往右边的，我不是往上。你不要再在意注意。因为我跟你讲，那个路线是怎么样？要下火了。看一下那个地图，那个路线是一定要往上，然后往右。我不是走到电机室里面，我是往右。灭火，我是看着鱼竿老哥跟那个乙提一起进去的，我没有看到道吉提。我人不在那里。那鱼竿老哥前面也跟道吉提绑一起的、啊。你的枪法。你们如果认鱼竿老哥是吧？我只是说我叫他来看尸体。我是坏人，我是狼人，我还要跟你们讲说这边有两具尸体，我还要帮你们讲秃鹫出来。所以我说、啊，你练完身体就来玩。怎么说，木木 ？OK 吧？有机会。我刚刚投你们心目中的那个狼，或是跳过。这边啊，我跟高几率还有两狼啊，老哥。但我们两个已经没办法决定了，只能你们两个决定了。聊天室就看看就好了，不要。其实不管怎么投，不要看到吵架就好，因为我觉得仲达跟 KYO 讲话都是跳过吧，这样跳过吧。
久了之后就知道他们没什么恶意了，真的。这什么票型？总是要有人扮黑脸嘛，对不对？嗯，那、啊、为什么我还可以没我还可以没票子呀？是吗？没有，木是弃票的，你是投我的，我你一定是投我的。我对天发誓。是吗？你可以看我 BOD。我有一票，我有一票。我投你，我就不是男人。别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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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来。哎、欸。啊！我这里只能跳上。你好坏。哎、欸，你是什么？你是什么？哎、欸，为什么？大起题，我跟你讲，你这边只能投我，不然你就要死了。阿布今天是决斗，呆呆你好。你这边只能投我，不然我就让你出去。我好难玩呢、哦。阿布丁好猛、哦、啊！太猛了。好、啊，阿布丁，那你赢了，那你赢、哦。真的吗？真的吗？那你也只能你啦，嘉宇也只能你啦。什么？他你赢？哎、欸！哎、欸！天哪！怎么说啊？哎呀！走开！走开！走开！不要杀我，去杀那个好人。我前面那么帮你，我前面那么帮你，去杀他，去杀他！啊！哭啊！哎呀！看不懂啊！跳地洞去啊！为什么？不能跳地洞。可以啦。为什么刚刚会票型会涨？一个弃票，两个人投票，有人是中立哦。阿布丁丁是在等你啊！完啦，手速跟不上大主题啊！大主题手速怎么这么快、啊？也没办法哎、欸。哇。啊，那七叶为什么？手速很快、欸，到底、哦、因为到阿布丁丁哦。哈哈哈哈哈！看你笑死！你要飘太快，这就是、你要先吃掉票。这就是 FPS 高手吗？我没有，确实确实。我要先吃，我要先什么意思？什么？我说你要先，你说我要等到最后一秒再票，不然我会吃票啊。啊你可以最多问一下职业啊，你不用那么急，这才还有一两分钟哦，你太急了，你就故意乱讲一堆职业，等他们跳出来。我刚，对啊，应该也是。规格在健身。出发吗？还有人的朋友要来吗？七叶，你刚怎么不投我？对啊，他在健身。来喽，来帮忙收尸哦。专业收尸员登场。你没有看到尾鱼刚刚的探头吗？非常的危险，非常的 disgusting。靠腰22杀怎么没叫上滴滴让他盘一下？谁没进点 Hungry Pyman Hungry Pyman。只是仇杀吗？太快了吧！我觉得很像仇杀、欸，怎么了？上学连资格都没，我完全觉得是警长开枪。哎、欸，木木，哎、欸，我等一下，我举手，我看到九 Q 版
鱼肝脑格杀掉。好，那就是木木啦。我看到了。好，你先发言，先给你发言。我看到了。接着说。我先发言，我刚刚呢，在。嗯哼，我在那个武器房，嗯、然后我在里面，然后后来我就看到九 Q 把鱼肝老哥杀掉、嗯，然后呢，我就看到尸体非常紧张，我要赶快过去拍尸体，因为 我看到道吉提走过来了，我会担心他以为是我，所以就赶快走过去拍尸体。可是我按到空白键就把道吉提杀了，因为我是正义使者，我按错了，等一下，真的，哇操，你是正义使者，你要讲快一点啊，他超真的，我也要错过。我相信你了。哎、欸，那你为什么？等一下，你听起来超像猎鹰、欸。你误杀，等一下，跳正义。你逻辑不对啊！你误杀他，然后为什么是我拍这个东西，然后说我刀人？哎、欸，所以我没拍到、喔，可恶！不是我按的空白键，以为是要拍、欸欸，以为是拍桌，结果不是，结果是杀人，所以我按错了。对，他这个发生的非常、欸、不是他讲话。这个反正他杀人，不管他是怎样，我觉得可以先投他。反正我投他了，反正我肯定投他。可以先把他投出去，然后九九哥有带伤去。砸我有带伤去？我跟他讲，我真的是正义使者。因为我刚看到九 QQ 跟木木两个一起走 啊, 啊，那这边也可能是你不小心先杀到了，然后他再杀一个。反正这边先投默默出去没什么问题。我只能说啊，在台湾警察也是不能乱杀。啊，他不小心杀到我，再杀一个，然后我拍桌踩他，这个怪怪的吧？嗯，我觉得有可能有可能。如果妈是很快的，然后是我觉得九 Q 就是这么坏，我也投你。如果很快，那道义题很脏哎、欸。好的。哎、欸，早给我两票嘛。太惨了，拜拜。拜拜。道雨迪不是呆呆鸟，就是杀手。看那么笨的言论讲得出来，我的天哪、啊！快跑！我要去拍桌了。你不要上去啊！我跟你讲，道雨迪在上面，你会死。好。劝你不要走上去啊！走走走走走，我感觉到有人死了。刚这边有经过一个谁？船员宿舍。哎呀，专业验尸官没有验到人啊，按快了，真的。什么意思？你哇，这里面看起来很危险哎！我靠。没有，我验了，没有验完啦。我以为毒条毒完了，我怕他刀我。因为我刚刚那个画面很乱，妈的，我怕死。刚刚他是咻咻，然后他看着我，我操，干，赶快拍，不要刀我。他妈两刀，咻咻。不知道照理来说我这个手术刀应该可以捅死人吧 ？Reset， 刚第一个是超能力吗？OK， 专业修电脑。我是好人，我是好人。到底死了吗？我要去孵化室，走喽！哎、欸，怎么大团？我操！靠北是里面的。不知道啊，就他不管是不是啊，他就承认他杀人了。哦。保护我，保护我，我在孵鸭蛋呐、啊。小光，你被养了。在保护了，在保护了。小光，你被养了。保护你了，保护你了，保护你了。怎么一直遇到布丁啊？都没有洗。那我们命中。怎么一天没完，大家都全部又在抱团了。超扯的、欸！
怪玉。喂，是尾鱼，尾鱼杀人，尾鱼杀人，走 QQ， 尾鱼杀人。在哪里？我来，等一下。尾鱼杀人，尾鱼杸人。有没有验？有没有验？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验一下，验一下。大家听我说，大家听我说。不是。好，那个我找到了这具尸体，它是一只呆鹅。哪是你找到的？你最后找到，你全场最后找到的。好没啊，我就说它是一只呆鹅，你信不信没？那尾鱼是呆鹅。等下，大家没有没有，等下大家先冷静点听我说。我刚那个这边七叶又死了，所以你懂。我们刚刚在那边没动，那他怎么死的呢？不重要啊。好，那我有第二个情报。我看见你。我跟你讲，七叶刚刚跟我在左下角遇到，就是孵化室那个方向，然后他往右走，然后这边往右走的大概也只有稳稳跟阿布丁丁能动这刀。结束。你说他在孵化室是不是？没错。可是我是在电机室哎、欸。你在电机室吗？嗯，那个、啊、有人可以证明你在电机室吗？我很哇塞，跟伊口有经过我，他们往那个发动机走的时候。啊，反正我刚刚他往右下走，没让他死了。那这刀我刚刚走过来，就我只能说小光是呆呆鹅啊，我什么都没做。好，有可能对，这他可能是决斗呆呆，是的，没有。你怎么知道他呆呆了？啊，我不，你怎么知道他这边这刀不是我砍的？因为我是验尸官。没有没有没有，不是殡仪员。我跟道伟提一起走，然后我们看见你那边出现一个尸体，然后我觉得是尾鱼，是尾鱼也可能，但他是呆呆鸟，有可能出决斗呆呆鸟吗？不是啊，你这边怎么可能是验尸官？那第一轮那个状况你怎么说？那第一轮我就跟你说我要验，就不可能默默一个人，他不可能一个人砍两刀啊！啊，就跟你说了，可能是道几题跟宇哥老哥有人出刀，然后木木跟着刀。啊，我往上走我就看到他，就我，然后我就验尸，可是他又、啊、你一开始是说你看是说你那个木木在你面前杀人啊？对啊对啊，他在我面前杀人，没讲错啊。道几题跟宇哥老哥可能是其中一个人，谁出刀不管，但是木木我确实看到他刀上去了，然后我走上去要验尸，然后我没有验完，然后我就按拍桌了，就是这样子，没错吧？但这一句我验到啦。你要验尸的这个资讯，为什么第一轮讲出来？因为第一轮我没验到，我验有讲的不是更脏吗？我不总不能说我笨到忘记验吧？还是这局他死的是那个吧，超能力吧？没有，肥雷，你听我说，如果我要杀他，我跟你跟他走了这么久，我会突然在一群人旁边杀他，然后我第一个反应不是说是别人杀的，我是你觉得我是坏人会这样吗？哎，为什么道义庭你踩我两轮的？你很坏哦、啊，我是一个好人，你踩我两轮什么意思？放不下你啊！这边我蓝根。我和海姨这个杀的是先踩我的两其中一个、啊，可能一狼一中力啊。反正我是一个殡仪员，完毕。好，而且肥类应该知道两我是什么两狼一中三中力。是前面结果跟我说的一样。哇，那这局狼很难玩哦。肥类又知道他是什么了？肥类，你觉得他是什么？因为他有跟我说有人死掉了。哎、欸，乱讲！那刚刚那个尸体到底怎样？我跟哇塞都看，觉得是吐纳杀的。对啊，对啊，我们看是他杀的。那、啊、那怎样出吐纳？就头都出吐纳，肯定出他。好。可是刚九 Q 不是说小光是呆呆鸟啊？对啊。啊、可是尾鱼不就有？可是我觉得他不像呆呆鸟，为什么？因为小光是从头到跟他，好像是突拿是从头到跟小光拜在一起的，那不可能两个人。肥了你头了，他们两个讲好嘛？我觉得不太可能了。没有啊，对啊，对不对？哎、欸，他们两个刚刚待在一起待一段时间了，老 K。你这边不保护我、反正第二轮的时候，你这边保护我，我是通灵者，我都有看到他们抱在一起，他们是三个人啊。去监狱啊？哎呀，难道有隐形？
我被冲了。我觉得是超能力。你不要听到放不下你，就像变态一直偷笑。哦，狼怕把他冲出去，狼怕他是呆呆。这个票型感觉就是狼过头弃票吧。因为刚是说还四四都还没有死人，到这来啊！不信我现在 shift 一直。尾鱼他刚刚是一个天使，所以不是杀的。很难讲吧？你是在尾鱼那个杀人之前，还是杀人之后验的？杀人之后验的。我因为杀就是那个尸体倒了之后，就一直有人在喊说尾鱼杀的，所以我就验他，结果他是天使。天使吧，那我跟你讲，那这个你没有，我很哇塞跟乙婷，你刚刚投我是不是？没有，我刚好投你。投你啊！我们两个就看到是你刀，就来。四个人。好犹豫，要不要拍？老黑是中立，稳稳是狼，所以他说是个人。OK， 结束了。老黑是中立，稳稳是狼啊。老黑不是白痴，他一定看出来那个大家都走了之后，他以为没听到。老黑的视角比较小，他是中立，然后稳稳是狼。可是我拍这个，我可能要死，我身份没有很好。好，去看一眼，看尸体。你看，少了一个人。你是不是饿了？怎么了？哎，出那位，阿布丁丁保护我。出那位。啊。那位。哎，你是好人嘛，对吧？刚我听到。走开！我这边我只相信阿布丁丁。不是，你听我讲，白痴。不是我意思啊！啊，你说。啊。刚刚老。哎，石头。刚刚上来。刚刚老 K 跟文文说这个人，在大家都走掉的时候，我卡一个死角听到了。跟谁说？文文啊，我猜一个中立一个狼吧。哦，跟文文哦。好。对。哎，死掉了！我验。哎。我又按错键了。嗯，我知道。尸体在哪？没意思。不是，我尸体在那个船员宿舍上面，淋浴间外面。然后我跟阿看起来像道义体耶。我跟阿布丁丁走下来的时候，看到这个尸体，然后在之前，我们有遇到肥类跟我很哇塞，总共四个人。然后紧急任务打开的时候，我很哇塞，跟肥类有上来看一眼，然后往下走，然后尾鱼又跟着下去。反正我们这边有五个人，然后阿布丁丁走上来找我聊天，没错吧？我的视角那就只能是道义体了。也有可能紧急任务发生的时候，右下角的。灭火现场是我第一个解的，那就只能是我很哇塞，他说谎。可是我那个右下角明明就是我去的，真的吗？那你们两个，避出一两个，不可能。
是我的第一时间是我是我第一时间右下角我解掉了、啊，所以你第一时间是我解掉了，右下的是我的，那右下在哪里？右下的，你跟我说右下的右下是我的地点在哪里？你讲我没有在跟你管这边右下，我们在玩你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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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第一个右下是。不是他呆呆鸟，他可能中立，他可能狼，他可能中立，他可能狼，他可能中立，他可能狼，因为中立也可以杀人啊。你看你说不出来吗？是我解的，这个、我要骗的。我解的，好。我不太记得是哪里，啊、因为我没有看地图，应该是在武，反正应该就是在武器室或是储物间那边吧，反正在那个方向啦，哎呀、啊。好，那老 K 不是不能证明什么，老 K 看地图而已，不是，我就没有看地图而已。等一下，我问个问题，问哇塞，为什么你要跟文文在拍桌的那边就是私聊说你们两个是自个人？我卡了一个视角听到的。对，文文，为什么文文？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他要跟我说他。然后我想要看谁是狼啊？到了，啊、那哇塞应该是那个中立，然后文文是那个狼，知道吗？什么？为什么我是狼？哈？啊、怎么盘到我身上？因为老 K， 我刚刚在灭火、欸，因为这边尾鱼，我刚刚这边尾鱼死了。在刚刚那个状况下，尾鱼走过去那边中，尾鱼跟肥雷中间会死一个人，那只有一个可能是有超能力。你们自己想想一件事情。然后在跟那个地方剛剛，我们全部的人都有动。我看过九 Q O Q 也有动，阿布丁也有动的状况下，那只有不在那里的文文。不知道不知道。不是，我在左下角灭火、欸，哎，离那么远呢、欸。这一轮不是我跟道一提的轮次吗？对，这边这边会是这边会是哇塞杀的嘛？所以这里到眼里只能出道一题，出不了其他人、啊。我们是在说那一轮，我确实有问文文是那个超能力、啊、说他到底是不是嘛？我有问其他人啊，哎呀、啊，我有问那个尾鱼说他到底是不是啊？然后他跟了我一路讲了很多，然后才去到我们才换下一个目标，换问我说，然后你就把他杀了，他到底是不是资格人啊？什么我杀了？你都认我中立，我能杀人？那？他真的在胡扯，到一题出掉，完全胡扯。不是啊，一下子我杀了，一下子我中立。你们想第一轮，肯定是投到一题啊，不然尾鱼怎么死的？尾鱼不是死了吗？那你要负责任啊，不是吗？你投我很哇塞，我这边是投哇塞啊。不可能投我啦，不要闹了啦，一定是投到一题啊。你们忘记尾鱼讲的了吗？尾鱼刚刚那一轮最后面讲说，我跟到一题两个要出一个嘛。没错吧？可是刚刚我们这边只有他没有跟斐瑞在场啊，雨琦不在这哎、欸。听不懂，完全听不懂。不懂。这跟他我们两个在场跟雨琦不在这有什么关系？请你聊一下。就是尾鱼这个事情、啊。他不在这不是他很可疑吗？不在这不就是他超危险吗？尾鱼，对、啊，他不在这不就是他超危险？他九 Q 认为我在这，不就是认为我超安全吗？对，他在工厂，没错。对吧？怎么没有？你到底有没有？哇！啊，出我出我，受不了了，真的受不了。还是你是呆呆？哇！被丢出去了。哦，呆呆皇帝。是呆呆耶！哇！好猛哦！对啊，一中立，一中立狼啊！老哥也太帅了吧！哎、啊。贝勒，为什么？苏警官，警长按错键，擦枪走火炸，没有啊，一中立两个，按错键大闪，一拍 Q O Q 九 D A， 你怎么了？你是什么、啊？没有，我是验尸官了。我的职业，然后你在那边一直说我是狼，验尸官。他是兵一耶，你有跟我说你职业？我不是一直，他有验到，他当然有，我就验到啊，不是，我讲我职业。啊！哎，这是什么？我有跟你讲没？我就有跟你讲，你不相信我。我一开始就没有队友啦！我一开始就没队友啦！我是投资啊！哪会这样？我是投资。我就说一中立一狼哦，只是我不知道还有呆呆鸟。啊，老师啊啊啊！我当那个麦好像没有听，没有麦好像没有听清楚哈。那个麦好像没听。开局怎么？开局怎么死的？那个。中立好像只有开到秃鹫跟呆呆鸟、欸，其他的没有啊。奇眼一听，哎、欸，你们开枪怎么死的、啊？是你的，我真的是不小心杀掉对啊，那个中你不能怪我。开场是我刀的，我是超能力，我是超能力，我刀那个谁，那个第一个死的是谁？我忘记了，鱼竿对鱼竿，然后哦超衰的，我就哎、欸，然后就被刀了。我在想说，一死第一人谁啊？哦，狼被杀掉了。对啊，我一开始就没队友了，超惨的。笑死！
我情报最多，但是也没站出来。没有，我不知道，我不知道。因为我不知道是不是秃鹫啊，对吧、啊？我不知道两个那个，哎，我就你是验尸官，没错，只是四具尸体只验到一个，按错两次操，好像是三次，啊，对，四具啊，两次，对，按错两次。按错啦！你可以看那个吗？死亡的时候看角色吗？不要不要不要！啊，我觉得自己猜比较好。对，不要不要开，不要开。对，就是可以去盘一下。对啊，你看那个要干嘛？就比较那个啊，你看了就没。因为我都不知道，还最后死了还不知道谁是谁。啊，没有啊，最后死了，但他们还会骗你啊，还骗你说我是好的啊。好吧，那我再试一下，说不定我就很会玩呢。应该是说，他今天 UD 不玩了。他说他猫咪寄放完就来了，啊，另外一个说练完身体就来了，练完尸体，练完身体啊，练完身体，谁去练身体啊？最近老龟啊，最近香港那个很严重啊，我玩到半夜，冷静冷静，你也这么认真哦？啊，你怎么不约他早上练？哦 ，Oh money Benny Hong。我这只很强，交给我。哎、欸，干嘛干嘛？你不要突然叫好不好？你吓谁？总监只有13个人啊。经典五九 Q 吧。刚刚我们说你不要突然叫好不好？他们两个在开车、欸、把酒柜出掉，把色狼了。你不要，你不要突然叫好不好？啊，酒柜是色狼吧？出我，出我，抱歉，抱歉。好色啊、喔！不是啦，我在解释一下，我在开，我在开面板，然后有人走过来，我很那个，我跟你一样很敏感哦、喔。对，我高敏玩家哦、喔。你在开车？没有了、啊。高敏感玩家 是对，没有人过来，就小事情，你们怎么可以搞得那么色？哪有啊，我又不像你，我直接突然过去，然后他就叫了。我想说他在干嘛？没有没有，碰你一下都不行啊！我怕被刀，我才刚选到，看起来很危险，那我们得是鬼吧？对啊，我选到一个很好的角色，我不想死哦。不是，他不能这样盘呢、欸，他没有干嘛？有啊，他靠近了九 Q 啊，为什么他不会怕九 Q 刀了他？嗯，对子，老 K 讲的很有道理。哦，对吧，对吧？那个角落，阴暗的角落，都叫了。然后我们他估计应该是听到我过来，所以才没有刀了这一刀吧。所以应该是我救了，做了没错，谢谢。那朱文文吧，全票朱文文吧。被发现了，被发现，不是。我是因为那边有任务，因为那边有任务，那边有任务。对对对。啊，那大家自己注意一下我们吧，他看起来超危险，我先做。但我们这拍桌有先知，有三次啊，所以用掉一次。有啊，三次啊，已经浪费了。但是至少我有报讯息吧，我没错，我报讯息吧。哦，非常有用，啊、谢谢你老 K 救了我。我知道，是有了，这边很多很你有用重要的讯息啊，九 Q 是色狼啊，很有用啊，你们至少知道谁不是能靠近的吧？哎、欸，怎么有人投我？自己投自己啊，有。被冲票了，我被冲票了。你是自己投自己。你要说再见了吗？通灵者可以帮我通灵一下，你吃的饭好吃吗？九 Q O Q E A T I N G。哎，我问你们，一个好人会站在这边卡视角吧？不会，仲达毕竟是坏人，根本都不会怕。因为要是我死了，你就一定会被死。OK， 我现在已经学会老兵那招了，都不会怕被刀啊，好扯哦。我今天吃那个，馄饨那个红油炒手面啊，有点辣。
哎，我感觉，哎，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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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要流血了，来来来来来，哪里哪里哪里，来来来来来呀来呀，来来来来，来呀来呀，跟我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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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跟上跟上跟上，来来来来来来呀来呀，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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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来呀、啊、来呀、啊、来呀、啊，怎么样怎么样？来呀、啊、来呀、啊！快快快！现在还什么、啊？这跟着来来来啊！哦，哎呀，哎、欸，大大我伤上了，我被我很哇塞带过来，然后就滴滴滴滴。那个尸体在维修室，维修室那边。加拿大。我过去的时候，我有看到。加拿大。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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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是很多人看。